乡亲啊，这个国道休息站泰安服务区有10组的装置艺术，就是这个装置艺术，和这个服务区的游客一年就增加35万人。 开车呢到泰安服务区，养足精神先别走。这里呢有超大的旋转木马，可以先拍一张完美照再离开。各种角度拢会使翕，另外这座大型的桌椅啊，嘛是翕相的热点。 这些装置艺术呢，不光只有摆着好看而已，你还可以跟你的朋友们呢坐上这些艺术作品上面一起同乐。泰安服务区新增加10组装置艺术，每一项拢会使摸会使耍，电光手精灵，坐起哩搭也阁会发光咧。一个灯盘嘛会使坐，一面等一面欣赏蓝天白云。公共设施可以让小孩子去玩一下，会蛮好的。一些设施当然会待久一点这样。 这装置艺术总共开2300万，有41档历史的泰安服务区增加人气。高公局统计，一档就加35万人次来这翕相。既然公家花这笔钱是要能够大家能够看得懂，变成庶民的一个公共艺术，甚至可以去碰触、可以去玩乐的。泰安服务区的装置艺术是全台位会使摸、会使耍的，但是毕竟是艺术品，高公局讲半档的维修费大约要开10万块，所以提醒游客使用的时也是爱小心。